的样子，让我可怜你吗？你咋了？你看我前2天，我攒了好几个月钱买了一双鞋，结果刚买完那双鞋，第2天房东给我打电话说房租涨价了。我的天哪！你不能偷东西呀你！借这都是借，你到时候还吧你！我你买双鞋干什么你？反正这个是吧？你看最近你别说吃饭了，炒菜都不放油，这么饿也没有肉，天天喝白稀饭，整个人都不是很好。哎，你富得流油，不行，你借我点啥的。去一边去！我才不借呢！我也没有钱，我。这团什么事儿呢？团长，我要汇报一件事情。没有。让他说。就是杨林他最近特别穷，然后他穷的都揭不开锅了。哦。听说他炒菜都不放油了，他太惨了。我跟你说，我现在最恨的就是这个油，放什么油啊？那油还致癌。不放油，我最恨的是油，油致癌。炒菜的油致癌？哎，不知道，没听说过。所以你炒菜才不放油，不是因为你穷的。对，让营养专家就给你批油，你说的什么一套啊？哎，没错哈，杨林哈，你穷成这样，你别怪在油身上行吗？我送你5个字，知识改变命运啊！要不这样吧，我今天露一手，给你们做一个壮财运、壮运气的菜，怎么样？啊，就让他别这么穷了，吃个菜就管用了。有这么好的菜啊？给他提气呀！你看他这下半死不活的样子。关键是他饿，你知道吧？他老在我们这里。哦，行吧，一会儿让你吃饱，做个大菜。齐老师赶紧给大家解答，肯定现在观众朋友都这样听着呢。好像传的挺可怕的哈。对啊，那这个说植物油致癌呢？那我们说，如果那么简单的来表达的话，肯定是不对的。错的。不致癌啊？不致癌，我也不用。是谁用这个玩意儿？是因为他连买油的钱都没了，这点就对上了。但是哈，我也是听说了有这么一点，就是说植物油啊，炒菜致癌，它绝对是不是空穴来风？这个东西它是从哪儿听说来的呢？怎么有这样的一个传言的呢？好像这个传言呢，确实是存在哈，说是那个植物油呢，那我们说有致癌的这个问题哈。其实呢，那我们说也是要具体的问题来分析哈。关键是这个油呢，怎么使用它？如果呢是在高温环境之下长时间的加热，那么确实呢，这个油脂呢，那我们说有产生像醛类啊，或者像铜类啊，或者酯类等氧化聚合产物的风险，也就是所谓的致癌的毒物。那您所谓高温是多高温啊？100度。对。那我们要搞清楚高温和长时间，那么这2个概念哈。那所谓的高温呢，一般我们在烹调哈，通常是指着呢，至少要大于180度的这种油温，也就是大约相当于这个油的5、6重热。这是一个高温。那么长时间呢，那至少呢要达到半个小时。哦，好长啊。大家所以说听话要听音儿，听长音儿，把这个事儿都听全了就知道了。并且啊，一定要注意，它是这2个条件同时满足。同时满足才可以致癌。所以来讲，我们要分析一下哈。平常我们做菜呢，你使用的烹调方式不同，其实它这种所谓的产生致癌物质的风险呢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吧，我们家里用的一种方法哈，常用的一种烹调方法就是炖菜。炖菜其实时间是比较长的哈，但是它的温度呢，一般来讲是不太可能达到180度的。所以来讲，那这种风险呢基本上没有。但是呢，炒菜也是我们常常使用的一种烹调方式。高温啊，那个。好像这是大厨哈。好像温度呢会略微高一些，但是还要看你呢到底是加热到多少。是什么才能一炒但是呢，它不太容易满足那个长时间这个条件。安全。因为我们炒菜一般来讲不需要炒30分钟以上。所以说这样的可能性就比较少。但是还有一些烹调方式。有一些烹调方式就是油炸的。比如说，是不是我们这帅哥还爱吃的这种油炸的食品？哎呦，那是。我好久远了已经。往往是。对，他是喜欢吃。最近呢，是因为没有省钱，不是省钱没钱了。那么油炸的呢，往往来讲温度比较高，同时呢时间比较长，因为有时候它要反复的这个复炸一下哈。对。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呢，那我们说呢，产生所谓的致癌物质呢，这种风险呢是增加了。所以呢，那我们建议大家呢，平
常的呢，也尽量的少用高温油炸的这种烹调方式。当然，这样的食品呢，我们也要少吃，少吃油炸不能够食品，常常吃。对，还是比较健康的。咱平时吃这个植物油，对身体也是有很多好处的哈。烹调用油呢，确实呢，也是我们人体呢必须的营养素它来提供的哈。那么它最大呢，对我们的这种益处呢，就是能够提供呢丰富的能量。那另外呢，因为这个很多的植物油呢，它里边呢含有呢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那么不饱和脂肪酸呢，有这个降低呢动脉粥样硬化和患上呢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所以呢，它有这一方面的优点，能够预防呢心脑血管疾病。第三个优点呢，那我们说就是所谓抗衰老的作用，特别是植物油当中哈含有一定的维生素 E，那么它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抗氧化的物质哈，能够延缓呢那我们说细胞的氧化和衰老，所以呢就有抗氧化、防衰老的作用。那现在哈，我们说到这个植物油，真的是有很多种，什么玉米胚芽油啊、橄榄油啊、花生油、豆油啊、葵花籽油啊、菜籽油啊，多了去了。对，那这些油，您有没有一个好的推荐？就是哪一种特别好？哪一种又不好？给大家说说。刚才我们列了很多哈，它这个家族的成员特别的多。那么它们呢，绝大部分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富含呢不饱和脂肪酸。那么大概呢会接近呢90%的这样一个高含量。其实呢，不同的植物油呢，之所以呢是有差别，主要是它们的组成上呢是脂肪酸不同。那么有各种各样的脂肪酸，而我们人体呢恰恰是需要各种各样的脂肪酸。所以来讲的话，如果我们整天呢只盯着那么1、2种油脂，特别是只盯着花生油等等，当然是不可取的。因为呢这样来讲，它的脂肪酸的来源呢就比较单一，不能满足我们身体呢对脂肪酸的全部的需求。因此来讲，应该常常换着吃，种类要丰富。我还有一个问题，这个调起来是比如说炝锅哈，用这么一块油，是3种油倒在一起炝锅，还是今天吃一种，明天吃一种？你可真作呀！我问一下，更细腻了。说的很有道理，你要好好学的啊。倒在一起其实挺好的。对，其实你说的这个倒在一起呢，我们在市场上其实有一种油可以买现成，就是调和油。对，就是调和油，按照不同的几种脂肪酸是按照人体的需求呢进行了一个比例的搭配。另外呢，那我们也可以在家里哈，那我们说选购的时候，至少呢，那我们说选上它3、4种，比如说植物油，不要怕麻烦哈，为了我们的身体健康。比如说你可以早晨用一种油，比如用花生油，中午用一种油，有这个大豆油啊，比如说晚上再换另外一种。那么这样来讲的话，你的一天呢，在不同的餐次，这样来讲是不是都可以获得不同的油来满足呢不同的人体对脂肪酸的需求呢？其实也不是很麻烦嘛哈。专家说的对，我们要尽量选择不饱和脂肪酸含量高的油，同时最科学的办法就是交替用油，吸收到均衡的营养。那么去市场上买植物油的时候，我们又应该怎么挑选呢？首先呢，建议大家呢买的时候尽量的去选择呢这个油桶的包装上带有呢一个 QS 标志的哈。就是蓝色那个标。对，一个 QS 标志。那个 Q 是什么呢？是质量的意思哈。然后 S 呢就是是安全。对，是安全的意思。英文很不错啊。然后呢，它的这个中文的含义呢，就是食品质量的安全的一个标志，同时呢，有我们的中文叫做什么生产许可，那这是选择的依据哈。这4个字儿哈。对。所以说现在很多观众朋友就赶紧去厨房看看你们家的油吧，有没有这个 QS 的标志？要有呢，放心吃；如果没有啊，接着往下听。那第2点呢，那么建议大家呢，尽量的到那个大的呢商场或者是超市里去选购油脂哈。那么相对的来讲呢，他们的加工呢这个比较精炼，当然它的原料选择也比较严格哈，所以它的质量呢比较过关。帮你把过关了，是吧？对。那第3条呢，可能就要这个看一看，那么这些油脂呢，它的生产加工方式了哈。通常呢，现在油脂的生产呢有2大类加工方法。第一类呢是浸提法，也就是油浸法哈。那它往往是使用一些有机溶剂哈，然后呢，把这个植物当中的油脂呢给提取出来，所以它会有残留的溶剂的这种什么风险哈。那么但是呢，那么压榨的来讲，不管你是冷榨的还是热榨的，这样的方法的话，相对来讲它就没有这种风险了哈。那么因此来讲，它会保持它的原来的原汁原味的。那今天呢，既然我们要来给大家做一道寓意着丰收、寓意着团圆的这样一个好寓意的菜，那这道菜的名字呢就叫
五谷丰登聚宝盆。五谷丰登聚宝盆主料：紫薯面团、玉米、胡萝卜、青豆、葡萄干、玉米粒。辅料：冰糖、蜂蜜、料酒、生抽、淀粉、花生油、盐。我们现在开始做这一个聚宝盆啊。那平时我们在家里做这个紫薯面团的时候哈，用上紫薯泥儿，配上面粉1:1的比例，再加上一点温水和酵母，和面，这个条要1个小时左右。我们现在开始做啊。这是要做面点吗？因为这一个聚宝盆啊，它是用面和紫薯做的啊，所以有这一道工序。看这个切成差不多大小的这个块儿之后，再给它揉一揉，好好奇它一会儿会成什么样的形状啊？元宝，哎，你面稍微条等啊。导弹。首先啊，这个聚宝盆，咱们现在呢肯定是用这个紫薯泥儿来做了，对吧？紫色的聚宝盆儿，紫盆象征着什么？紫气东来。对，紫气东来哈，多好的寓意。我隐隐的觉得，等一下我发大展身手的时候就到了。您先做一个给我们看看，就知道是什么样了。先做一个啊。等不了了。先把它揉好啊。再两个大拇指把它伸进去。有点像做窝头的感觉啊。对，它有点类似于这个窝头。这就完了。哎，它现在不算很大哈，一蒸它就大了。因为它是发面嘛。这一步还是挺简单的，把它揉成一个球之后，然后在这个里头啊，给它捅一个窝出来就行。是两个大手拇指。你又浪费我的面，没有过来，这怎么就不是窝了？你那是马桶。制作聚宝盆需要把揉好的紫薯面团翻转过来，两手大拇指在面团中间，左右手4个指头包住外部，边转动边把中间的洞扩大，这个聚宝盆就做好了。可是它在这道菜里又有什么作用呢？这一个那个聚宝盆啊，我们做的时候，它上面这个顶部啊，不能做尖了啊，因为做尖以后，一会儿我们还得去把它倒过来啊，不能很尖。也就是小圆盆儿，它是一个盛器，对，还不能做尖了，做太尖它就站不稳了。来，放入锅里，中间放一个。一定要记住啊，在家里蒸的时候要这样，它的这个碗儿朝下。对，班长。奥特曼，我好像啊！胡萝卜呀，一会儿我们还得用你呢。我们这边上锅去那个蒸多长时间啊？大约20分钟左右。20分钟左右，它们就长成了胖胖的聚宝盆了，是吧？蒸制过程当中呢，我们现在再处理一下我们的这个原料。那个胡萝卜上哪儿去了？胡萝卜，哎呦，在这儿呢。胡萝卜有用。来，看胡萝卜，切成胡萝卜丁，切成丁，和这些葡萄干啊、青豆和这个玉米的大小差不多啊。正好五谷丰登嘛，正好有5种原料啊，1、2、3、4、5，而且呢是你看红、黄、绿、白，葡萄干是这什么颜色？紫色的。紫色啊，对。葡萄干是紫色的吗？大厨，今天发现了2个事情真相。首先呢，是我们团长5和6不认识，然后大厨呢是紫和这个褐色不认识。我们这个团队，大厨说之间非常的幽默。在做成干儿之前，它就是紫的。对。开始切。这个玉米啊，也稍微改一下刀，我们稍微一会儿再入味儿啊，再入味儿。这个玉米呢，我们是买的现成的哈，有一种玉米罐头，大家可以在超市里买到。如果说呢想用鲜鱼来做这个鱼米的话呢，其实就是把这个鱼给切成小丁儿，然后呢腌制的步骤和我们一会儿要进行的步骤是一样的。几滴生抽就可以，几滴，哎呦，几滴，一点点盐，几粒盐，几滴生抽，很健康啊。好，一点盐。我们拌一下。五谷的材料都准备好了，接下来的步骤就是将它们下锅焯水了。这么多的食材要一起下锅吗？这焯水又有什么讲究呢？焯水的时候，把这个水啊，首先要烧开，烧开，下入这个胡萝卜。然后根据它这个食材的软硬程度、易熟程度不同，把比较难熟的先放进去，是吗？对。
焯这个水啊，一会儿炒的时候能更好的让它入味儿。再一个就是除了这胡萝卜现在刚才没下锅之前是生的啊，其他的一些玉米是熟的，玉米也是熟的啊，玉米所以最后放对吧？稍微待一会儿放。好，我们放进去就可以把它倒出来了。咱们这道菜哈，因为加上了鱼米，所以呢，你看看这个菜颜色特别的丰富，特别的多彩，也有点那个鱼米之乡丰富多彩的感觉丰收嘛，是吧？对呀，五谷丰登嘛。这一烫啊，这个色彩是更加的漂亮了。哇，里面的这个葡萄干的紫色好漂亮啊！这哪是紫色？我刚刚没有参与这个话题的讨论，我错过了些什么？哎呀，好了。好，我们这个五谷已经炒好了啊，接下来还是得需要进一步的调味儿吧？对，就把它炒制一下。我们放入少许的这个花生油，一点油就可以了。一点油，我来一点水。因为咱们这道菜直接往油里倒水，非常健康的。再倒一点，再倒这个，再倒一点。好，因为这是啥意思啊？往油里加水，大厨，您这是什么套路啊？接下来又要干什么呢？因为我们需要用这个水熬汤。水一个稍微有点稠度的这个冰糖，因为这个冰糖啊，它比放那个白糖啊，对这个人体更好一些。冰糖没那么甜，而且它的色泽也会更好一些，味道好一些，更精亮一些哈。首先把这个冰糖化了，化这个汤。这还真是一道甜口的菜哈！你看，吃到嘴里是甜甜蜜蜜的，看着这个菜的菜品呢，也是聚宝盆的样子哈，而且是紫气东来的聚宝盆，太棒了！好，我们汤已经熬的差不多了。对，糖都熬化了之后，就可以把这些料都给放进去炒了。放进去炒一下。你看这个菜挺健康哈，终于放了一丁点油，水都比油的含量多，健康。而且呢，咱们的聚宝盆啊也是蒸出来的，也就是说这些菜和聚宝盆一块儿吃，又有了菜，又有了主食，营养很均衡，而且很全面了。这是水淀粉。水淀粉。这会儿就开始勾芡了。因为它开了锅以后，我们就可以勾芡了。这本来都熟的。刚才我们都已经把它搓透了。咱们不需要加盐啊、酱油啊这些调料了是吗？因为它是一个甜菜啊，不需要再加了。甜口的。对，这个菜如果我们不放葡萄干的话哈，炒咸的也可以，咸口的也可以，不吃甜的话，也是很好的一道菜品。因为鱼米本来就是咸的，对，而且其他那些料都可以用咸口来炒。可以。如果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看到这道菜，对它有什么想法，特别想创意一下的话呢，也可以改变一下咱们中间的这个食材。比如说我不用鱼米了，用肉丁儿，不用葡萄干了，我用西兰花，都行啊，只要它这个颜色好看、够鲜艳就可以了。五谷丰登改成10谷丰登。这个菜我们炒好了，最后啊，要加入一点蜂蜜。还得甜上加甜，甜蜜蜜。刚才啊，我放的冰糖根本就不多啊，最后呢加点蜂蜜提它的这个口味儿。你看冰糖和蜂蜜哈，都是一种特别健康的甜味素，所以呢非常的健康这道菜。对，我这边已经倒了20分钟了。好，咱们关火。嘿，聚宝盆好了，那咱们是不是需要盛器了？这就盆儿，哎呀，漂亮啊！蒸出来以后。好，我们把它盛出来啊，先把它盛出来。哎，好香。好，我们把它一个一个的夹出来吧。来，小点拍。慢点，你慢点夹的。哎呀，好。慢点夹啊！轻轻的啊，不要把它夹坏了。太完美了。小一点。这回你疼了吧？要把它的底盘冲上。好。最后呢，一道工序了，剩下最后一步了，那就是将炒好的五谷放在紫色的聚宝盆里。想象一下，这肯定是一道色彩超级漂亮的美味佳肴。赶快来看一下最终的效果吧！相当于一个碗儿，一个巨培小碗。这就多放点宝。
五谷丰登聚宝盆，这样就做好的好啦，丰收啦，快成功啦！我们选用了特别天然的，而且色泽艳丽的这些食材，以及紫薯的这样一个聚宝盆哈，是不仅是可以当菜吃，而且呢主食也包含了。最主要的是，我们也用了非常健康的植物油哈，而且它的寓意也是满满的，送给大家满满的祝福呀。第一步，将揉好的紫薯面团做成碗状，放入蒸锅，大约蒸至20分钟左右。第二步，胡萝卜切丁，青豆、玉米一切为二，将玉米加入盐、生抽调味，把胡萝卜、青豆、葡萄干、玉米粒、玉米下锅焯水。第三步，锅中加入少量花生油，将冰糖下锅融化，然后放入五谷翻炒，加入水淀粉勾芡，最后淋上少许蜂蜜。第四步，将五谷装入蒸好的聚宝盆里，这道寓意着丰收团圆的五谷丰登聚宝盆就做好了。您学会了吗？今天教大家一个箱子可以重复使用的方法。咱们呢首先准备一根线，然后把这个线啊就给它埋在箱子的这个中缝底下，然后呢您就可以放心大胆的把这箱子拿胶带封上了。当您需要开启它的时候呢，只需要拎起埋在这底下的那根线，然后利用线的这个细度，很优雅的就可以把这个箱子慢慢的打开。这个箱子不仅打开了，而且完好无损。